部分哦，慢慢就会越接近一般实际上工作，而且尽量能够跟 Excel 啊，跟一些其他，比如人家跟你资料交换的时候呢，要怎么办？然后怎么样把外部的档案读到 Python 处理？那处理完之后怎么做输出？那其实真的蛮简单的，像写档哦，你会发现哦，就是把 R 模式有没有改成 W 模式就好了。然后呢，你要写出去的话，就用 F 物件哦，点 Write， 然后呢，把你要写的东西放在后面，那也就是说，你将来如果在 Python 处理完东西，也可以变成一个怎么样？一个自串变数，把这边放一个自串变数也可以啊。你就会把那个自串变数的结果，把它储存到某一个地方去，然后你再丢给人家做后续的接手也 OK 哦。所以这部分的话，我是觉得 Python 在这部分真的还蛮简单的。OK 哈、哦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做一个变化题，就是这个 member 点 tst。这个档案的话呢，请各位哈、哦、找到云端白板，云端白板的那个哪个地方的下方，下方有一个叫 member 点 tst。那请各位哈、哦、帮我做一件事情，第一个的话哈、哦，因为这个档案的话在云端上面，它是一个副档名是 tst 啦，那里面的话总共有会员50个人。那另外的话，第二个就是说它有分成5个栏位，哎，我们刚刚是处理单一个栏位哦，现在没有哦，现在要处理5个栏位。哎，所以哦，5个栏位要怎么处理？你要放在哪里 ？OK， 这也是一个大问题啊。因为如果在将来处理资料的话，大部分呢也都是给你类似像这样，当然绝对不只是单栏哦，可能就5个栏位。那如果今天我希望第一个，如何把这个档案哦放在先第一个，请各位先下载哦档案，然后把它下载。下载的话，请各位哦把它下载成纯文字好了 ，OK 比较好处理了。当然你可以存成别的格式哦，不过目前的话，我们刚刚用过纯文字把它下载，第一件事情。第二个的话呢，请你把它呢在资料夹中显示。那你会发现呢，它帮我下载到哪里 ？C 冒号斜线 users 这个路径，对，哎，那当然呢，第一个啦哈，我们如果说要直接存取这个路径，怎么做？不过呢，在还没存取这个路径之前呢、啊，我们先不要那么复杂，我们干脆把这个 member 先放在 show 这个底下好了，也就是说放一起哦。啊，等一下我再跟各位讲说，如果我不放在一起，我放在另外的路径怎么存取？好，一，请各位下载之后呢，把它搬到这边来。那怎么搬过来最简单哦？其实因为 Eclipse 哦，它有资源什么拖放哦，比如说我今天我希望把下载的东西放到这边来的话，它基本上以前有支援那个什么拖拉放，就直接从这个 SRC 直接放开，它就会进去了。哎，不过我不知道是64位的版本不支援， 32以前可以。好，这个不 OK 没有？按右键复制，复制之后的话，照这边怎么按右键贴上总可以吧？好，贴过来看一下，哎，有 member 过来了，打开了。哦，哎，所以哦，问题来了，它这个好像就是以前的版本哦。哦，旧的版本是真的可以这样拖拉放开，它就进来了。啊，这个版本没有，没办法，我按右键可以复制，可以贴也可以的哈、哦。第一个，第二个的话呢，哈、哦，把它打开来。好、哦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一样哦，请各位呢再开一个程式吧。也许如果我今天希望哦，把这个里面的所有资料哦，第一件事怎么样把它读到 Python 里面？第二件事情的话就是说，哎，如果我今天呢要针对这个资料里面呢，我不要那么多，我可能只要前10个会员。或者是说我可能只要这边的5个栏位里面的其中2个栏位，可能姓名跟电话就好，其他栏位不要，哎，怎么办？有没有办法把它分别放在不同的栏位里面？这该怎么处理哈？所以请各位先试一下，来，画面先还给哥哈。话呢特别注意哦，接下来我们就 new 一个新的 module 了哈，这个 module 名称也许你自己取一个名字，如何读取档案之类的哈 ，OK。然后呢，里面的话，我们就开始撰写。那因为我们 member 已经过来了在这里，可是我如果今天希望哦，首先第一个问题，我如果只要抓前面10个会员，因为里面有50个会员这么多，不需要哦，我只要前10个。第二个问题是希望我如果只要姓名跟手机 ，OK， 哎，那怎么做？所以假如说一堆资料哦，哎，全部读进来，但是只要部分的话，该怎？第一个如何读取档案？一样嘛 ，F 等于 open。然后那个路径给他 R 模式啊，然后 Enter 之后的话呢，哎，读的话怎么读的？就是假设啦哦，几个方法 S
我们前面是 s 等于 f 什么 ？f 等于 read line， 好 ，read line， 小括号。不过你会发现 read line， 你把它 print 的话，它只会读一行。可是问题哦，我们需要什么？需要读很多行。不过你会发现第一个问题出现了 ，Unicode decode l，Unicode 哦，意思就是说什么呢？因为呢哈，我们 这个内部预设的那个读编码方，我前面讲过，我们是用 UTF-8。但问题来了，哎，为什么出现这个 CP 9尾呢？其实关键呢就出在这个档案本身。我们看一下，按右，哎，把这个打开之后的话，它用记事本哦，然后你把它另存新档一下。另存新档的时候呢，哈，你会发现哦，这个地方编码方式哈，看一下编码。 它的这个编码，因为 Google 下载的方式哈，它下载下来，如果 Google 给的档案哈，通常会是 UTF-8。那只有微软哦，那因为我们现在用 Windows， 如果你将来你开发环境用 Mac， 或者是说你用的是 Linux 的话，它也会用 UTF-8，那就不会有现在这个问题发生。那会之所以会有问题，是因为我们现在用是 Windows。 那 Windows 它内建的编码方式是什么？就刚刚给各位看 CP 950。 或者它另外一个名称叫 MS950 啊，其实反正其实是指的一样的东西，或者叫另外一个名称叫 Big Five 啊。OK， 啊，它很多名称，它其实都是指一样东西，就是我跟别人的编码方式不同，所以哦，几个方法可以解套。一，要不就怎么样，你把那个它的 UTF-8 改成微软现在用的那个所谓 CP950， 就是编码方式改成 ANSI 就可以了。 如果你把它储存的话，有没有？哎，是不是取代？好，如果你把它另存新档，有没有？改成 ANSI 哦 ，OK， 给各位看一下，执行会不会错？嗯，我知道为什么，因为我们现在已经把档案丢到这个底下了，可是我们储存是储存。 下载这一个，所以难怪一点用啊。那所以我们应该在 C， 在低碟，我的档案应该在低碟底下的什么？我们是放在 Workspace Test 里面的 SRC， 应该是放在这边，在这里，对吗？所以其实应该这边打开另存新档，把这边改成 ANSI， 这个地方才会对啊，不然的话路径，OK， 那把它执行一下，你会发现，哎，这个时候的话就 OK 了。 也就是说呢，如果你将来呢 ，Google 下载的东西，你要放到这个 Eclipse Windows 里面的这个 Eclipse 的话，记得要把它转换那个编码。可是当然有的状况是吧？你想说老师，可是我不可能说每次在为改这个嘛，所以哦，假设啦，我们不从这个另存新档，一样把它改回原来的 UTF-8。如果你这边不改的话，那你需要在程式再加一个参数就可以了。 哪个参数呢？逗点跟他讲说，哦，将来帮我开档的时候，你就用 UTF-8 来开就好了，你就不要用内建的 CP950。那怎么做呢？很简单，跟他讲说，开档的那个编码方式 encoding 等于什么呢？哎，跟他讲说，哦，你就帮我用什么 UTF-8 就可以了。好，意思说，哎，编码方式哈 encoding 啊，帮我呢。 用 UTF-8 来开就可以了，但是这个要加一下，也就是说，如果未来哦，你的档案哦是 UTF-8 的话哦，你可能就要做这件事情。如果没加的话哈，就会出错。好，执行一下 ，encoding 啊，打错了，不是 encoding，OK，encode，OK， 好，执行一下。好 ，encoding 哦，打错了 ，encoding 才对，好，等于 UTF-8。 好，那不过呢，你会发现呢，如果用 read line 的话，只有读一行，可是里面不止一行嘛，里面应该 member 这么多，有没有？总共有六，应该51行，那怎么办呢？加一个 read 执行，你会发现 read 哦，它就全部 print 了。但问题来了哦 ，read 是它是把它当整个字串全部输出，可是问题来，如果你把它当整个字串哦，你要做切割的话。
哇，很麻烦。所以哦，我有讲过另外一个什么 realize 加 SML。那我前面就变数名称呢，就不要用 S 了，我用叫 list 一好了。习惯上我换一个名称，也就是我把它读过来的东西呢，它会是一个串列，我要把它 print 过来，你会把它执行。哎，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哦，它就放在什么串列里面，有没有中括弧？那这个开头符号先不用管它，第一笔资料后面会有个反斜线跟就换行，第二笔资料。第三笔资料，总共的话有50个会员，有没有？所以这51笔。那假如说我今天想要输出什么第一个人的资料，比如我输出这个的话，那其实基本上我就可以在 list 一后面加一个什么一就可以了，执行，有没有？抓到第一个人。那如果要抓第二个人呢？输入2不就好了 ？OK， 好，哎，那这样的话呢？所以呢，我如果今天哈、哦，我只要抓前10个人的资料的话，包含栏位名称的话，那其实就可以从这边动一点手脚嘛。我0要了，因为0的话是那个栏位这个要，然后再来就1234567890。哎，所以哦，这边的话你要想到什么，在这边加一个什么 for 回圈 ，for i in range，OK 哈。帮我把这个范围清单呢，我要从0开始到我要到01到第10个会员，第10个会员刚好就是第 10， 所以就第11停下来。好，然后做什么呢？帮我 print 它，有没有 print 什么了？把这个 i print 出来就好。print 这个串列里面的第几个串列，哎，把它 print。你有没有发现，这个时候的话呢，就完成了，有没有？到第10个刚刚好 OK。但是问题来了，哎，这边好像怪怪的，哪里怪怪的？换行有没有？哎，为什么换行会多一个？刚刚有多一个反斜线 N 嘛，所以几个方法，要不就是你把原来的那个换行拿掉，所以你就逗点。END， 因为它已经有换行了嘛，所以我就不要 print 这个换行。哎，有没有这样就 OK 了？不过你也想说，老师，那可是我如果不要用这个方法的话，那我可不可以把那个后面那个换行拿掉？当然可以啦，哈。不过这另外再讲，这个是比较简单。所以第一步哦，请各位试试看哦，用那个刚刚的方法，但是读取的时候可能要注意一下哦 ，encoding 等于 UTF8。这可能注意一下，而理论上哦，因为目前大概主要就分成微软阵营的，就 CP90 的，跟非微软阵营的，所以一般都是 UTF8， 其他好像大概比较少遇到乱码哦，所以你可能看一下，那我们用 UTF8 开好了哈，然后用 realize 加 S 哦，关键的地方，然后只有抓那个第0到10的。这个list 帮我做输出啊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啊。那当然，如果你用 read 啊，其实也可以做得出来，只是相对会比较麻烦。好 ，OK， 因为你会把 read 它全部读进来，然后变成你要再切割什么？切割它的，还是要切割之后再放到串列才有办法处理。所以倒不如你干脆直接用 realize 啊，哈。所以一般实际上哦，假如说你牵涉到资料的笔数或范围的话，通常呢还是会直接就放在串列里面处理啊，试一下啊。